大家好，我是练习时长两年半的个人矮王的制作作者。今天有幸邀请到老浩来体验我们的作品。作为一个身经百战的矮王的游戏玩家，要是成为矮王的作者的话，那我们今天肯定得让老浩过过瘾呀。首先我们画好地图，在这里放上我们的第一个坑，但实际上它是有缺陷的。我们可以直接站在这个小人的边上，然后从这里直接把他射死。相信聪明的老浩一定会站在这里把他射死，然后打死这个东西之后，他肯定会一路往前走，然后就会砰。但是炸完之后还是一片大空地，什么都没有。所以我为他准备了一个非常有趣的小人。以老浩的经验，他肯定不敢就这么往前走，于是他就会被我们的更有趣的小人困住。然后老浩会看到一个大便，看到大便同时肯定就想射，一射呢就会发生一些不可逆转的事情。但是我总觉得这里少了点什么，于是我添加了另一个大便，他肯定会躲在这里，然后就会精准的命中。在他躲过了这个坑之后，他也许会沾沾自喜的直接往前走，但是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会出来另一个大便把他给打死。当他等这个大便过去之后再沾沾自喜的跳上去，真的是太有趣了。大家可以看到左上角有两个存档，但是其中一个存档是假的，即使他猜到了，我也一样有办法把他给坑死。大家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？如果你持续往前走的话，前方就会有四轮爆炸等着你。我相信以老浩的性格，前三轮即使只中了一回，第四轮他也一定会中的。即使我们的第四轮爆炸也没中，但是我还为他预留了一手，这一个坑绝对百分百中。如果中了，大家记得给我们来一个一键三连。下一关呢，我为老浩添加了一个提示，可以有助于在他过不去的时候通过这个提示过关。如果大家过不去的话，直接快速通过就可以直接过关了，是不是非常的神奇？但是正确做法需要我们在左边躲避这些苹果。为什么说它非常的神奇呢？是因为这个苹果的路线是我随手画的，连我自己都不知道它是怎么坑到人的，那老浩怎么可能知道它是怎么坑到人的呢？不过经过测试呢，这个地方有很多种过法，大家可以放心下载游玩。不过老浩说他不用提示就能过，所以说我顺便把牌子也给去了。而我们的最后一个坑，在你踏进它的领域的同时就会一直跟着你，也许你会害怕的躲到墙角，但是只要你躲到墙角，它就会变大并且遮挡住你的视野。右边还有这么多的跳刺，没有视野是基本上不可能完成的。在我们的通关传送门旁边还有一个存档，为什么存档要放在传送门旁边呢？这个问题值得思考。接下来大家和我一起看看老浩究竟踩了我的几个坑吧。把这个打，把一来就打小 boss。走到脸上了。What the fuck？ 啊？棒！哎，棒！棒！好了，还要炸，别过去，没了吗？再等他。别急，失业了我。好，赶紧走。哎，非常轻松。这啥呀？他妈吃不吃？我他妈他喂我？真的痛！别急！别急！我操！在勾引！好，非常简单。别急，等他过去。好，非常简单。你还来？勾！这，踩一下能碰吗？
啊，可以碰。啊，好。哎，这不能吃，我靠！哎，我哇，这个，砰！哎，砰！啊，这不能碰，这假存的。哟，小样，砰！前面，砰！哎，砰！哎，别着急。砰！哎，对，就是这样。这里，砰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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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砰！哎，我操！砰！好，一，砰！砰！三，给你走。砰！进。好，从这里走，非常的简单。哇，这里看起来有点松。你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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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直接走。哟哟哟哟！走走，我靠，好简单。哎，这里可以。对，直接的话，这里应该是。来追我！哎，我怎么上去啊 ？Later。引到左边。哦哦，我能来左边。哎，我以为我不能来，我来的话，我以为要触发左边那个东西。我好像是可以碰，啊，他就是挡视野，你大姨妈，很简单，克星，走，然后这里会蹦，蹦，不能碰，啊，完了，哇塞，我靠，就你脚面那么短。秦末做这个好短，秦末好短。